秋燥喉咙不舒服，多喝点清热利咽的粥和茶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双，您身边的营养师。秋天因为雨水逐渐减少，空气湿度相对较低，秋燥变成了秋季的主要气候。秋季又是肺经当令之时，易被秋燥耗伤津液，引发口干舌燥、肺热咳嗽、咽喉疼痛等症状。遇到这种情况，我们可以通过食用一些具有生津降火、润肺止咳的食物来防治，比如芝麻、核桃、百合、糯米、牛奶、花生、山药、银耳等等，都属于清补柔润之品，可以起到滋阴润肺的效果。而对于中老年朋友、脾胃比较虚弱的人，早餐适合喝粥，更有利于和中益胃。比如百合红枣糯米粥滋阴养胃，百合莲子粥润肺益肾，百合杏仁粥祛痰止咳，菊花粥明目养神，山药粥健脾固肠，柑橘枸杞粥滋补肝肾。除了喝粥以外，最简单的清热利咽的方法就是喝茶。本草纲目中记载，胖大海、罗汉果搭配决明子、枇杷叶、菊花、甘草等食材制成胖大海菊花茶，每天泡水喝1杯，清肺润肺、利咽排毒。胖大海味甘性凉，具有清肺热、利咽喉、解肠毒的功效。而罗汉果又被称为神仙果，它可以清肺利咽、化痰止咳，适用于天气干燥、雾霾、吸烟等原因引起的咽喉痛、声音嘶哑、咽炎发作等。决明子能够清肝明目、润肠通便，枇杷叶能够止咳化痰，菊花可以散风清热、平肝明目。几种中药材搭配在一起，清热解毒、利咽消肿，是养肺清肺的良药。另外，胖大海菊花茶还是焦油的克星，长期吸烟的人群一定要多喝。您平时就可以在家自制这款清肺茶，一方面可以帮助排出毒素，另一方面还能改善咽喉不适、清除口臭、缓解秋燥。今天就不妨喝起来吧。如果您觉得这个视频讲得好，请双击点赞，同时点击分享按钮，让您的亲人和朋友们受益。最后记得关注爆炸营养课堂，每天学习健康知识。